大卫弟兄早安，愿你喜乐。恩喜悦的话里面，十会所、67会所、77会所，得到一般的青年人起来爱你，起来有高的意向，有强的心智，愿意学习操练活世主。30号退休，6月30退休，松岩6月30退休以后就可以归队了。啊，可以过教会圣归队了。对对对对，感谢主，感谢阿们。好，好，来吧，加油了，加油加油加油。是以色列的神，是独行其事的神，你总是在我们中间做奇妙的事。终于他告诉我们6月底就要退休了，哈利路亚，超过我们的想象。主，这全是你做的。主啊，我们低头敬拜你。